夏天到了，每年七八月份为花莲阿美族部落屹立性的季节。除了祭典祭祀用的歌舞，事实上阿美族的传统生活中，举凡农耕或者是生活调剂娱乐等，皆能成歌。光复乡太巴朗部落的族人近几年也进行部落生活歌谣的填调采集记录，并且传承给部落年轻的一代。部落生活歌谣与祭祀的歌谣又有何差异呢？部落青年对于传统歌谣又蹦出什么样的火花呢？今天的新闻专题就带大家一起来听听看。铃铛声清亮，搭配着踏步的节奏，接受正规研学训练的部落青年缓缓唱出部落传统生活歌谣。太巴朗部落除了以离性的祭祀歌曲，生活中更是无歌不欢。无论是农耕或是生活中的喜怒哀乐，太巴朗部落族人生命中的每一件事都伴随着主题歌。日出而作，日落而息的一些工作农作的范围之内，它延伸出来了，所以它有工作量。工作看它是比如说收藏稻作的收藏收杂草，还有割稻入谷仓，或者是我们集体耕种这样的方式之下，我们延伸出来的歌谣，所以它是百百种，那依当时的生活的状况跟情绪跟我们的想法，再来就是缓和我们的劳累之下而衍生的歌谣。所以这种衍生歌谣之后呢，还有一些诙谐歌谣，还有男女对唱的情歌。那么当然在我们这些生活歌谣里面，它还有一些是慰问丧家的一些丧歌。所以在太巴朗的歌谣文化里面，经过填调的来讲，祭典歌谣是34首，包含2首的丧歌，那生活歌谣那就不止这样，是还要再继续努力做填调。做太巴朗之歌这一首歌，是我大概在15、16岁的时候，妈妈带我到那个开垦地工作。那时候大概开垦地种了些花生，那么我妈妈有在哼一首歌，旋律很好听，她就听着妈妈哼的歌之后呢，她也在想这首歌到底是什么样的情景。不过这首歌的旋律带给她一个感触非常良深的地方是说，这首歌这么好听，那我哼哼看，她就把它哼出来做出来。这个时候他还没有发表，去当兵回来也还没有，那么到他差不多从外地工作回来的时候呢，他想起妈妈唱的这首歌，那么他再度的把这首歌拿出来哼唱，也就是现在的太巴朗之歌。那么太巴朗之歌的旋律也是从他的妈妈的哼的这首歌做出来之后呢，在一个社团叫乡音合唱团呢，他把它唱出来。所以这首歌从他16岁到现在也经过了60几年，那么是用我们阿美族的语言来哼唱的哈。那么到现在为止，原本这首歌的歌名不是太巴朗之歌，是隐私。那么后来是陈建年这位原住民歌手把它去翻唱了以后呢，他还是有尊重取名叫太巴朗之歌。那么流传到现在，我们也知道他到了纽西兰，到了夏威夷，到了欧洲，到了各个国家，这首歌的好听的程度是可想而知哈。那么一直到现在也欣喜说有孩子能够接着学唱这首歌。
那么他觉得他的心愿就蛮觉得是说这种心满意足，那么也希望我们的传统歌谣能够继续传承下去。Satu kuawa cawa saka, nama tirai urarong makok madu tirai patar kalah tu nama kukun kaya ini yang kena rateu, nama urarong makok itu ni musara farho, memang hana kukusola nama tirai kena rateu tak, sadak setama tini sana kinian hatira kusola ko。如果说部落祭司林正志所创作的泰巴朗之歌重新唤回并奠定泰巴朗之歌之于泰巴朗部落文化历史精神的话，那么部落阶层耆老陈义成、林鸿基等就是启动传承的齿轮，将千古年前祖先所流传下来的歌谣传承给下一代青年。歌谣文化就是要继续要有传承的一个人，那这个人当下有没有在这个环境上是很重要的，如果说这个环境没有了，这个文化这个歌谣就一定是没有的，所以语言很重要，那语言呢借由歌谣来表达是最贴切也很容易记住的。很多歌曲他们一直认为说哎，西词吧唱吧，可是他们对于内容因为没有环境嘛，我刚刚有讲说环境的破坏了，或者说你这个当下已经没有在使用这个歌谣仪式文化的时候，只是拿来唱唱的话，就变成现在小朋友唱的那里面懂不懂文化啊？他们的内涵知不知道？这个是我们比较担心的。那还好，吴老师透过这样的歌谣，然后就让他说每一首每一首的歌谣的意涵是什么，就给他讲述之后，才会有工作谣啦、祭祀歌谣，或者是我们。对九零后的部落青年来说，在充斥着主流音乐而没有传统生活经验值之下，要能承接甚至乐于学习祖先所流传下来的歌谣文化实属不易，学习过程更是艰巨。唱也要会打唱，那打唱不一定要会领唱，那领唱要会的歌曲蛮多的，也要知道说什么时候要换歌，什么时候要告诉大家说已经到下一首歌了。那领唱有领唱的工作，它比较复杂的可能就是有些歌真的每一个词的开头都一模一样，但是曲子真的是不一样。虽然没有到每天都可以回来练习，因为在花莲读书嘛，那就六日的时候回来跟阿公阿妈一起唱歌，一起跳舞，一起学一些还没有听过的比较古老的古调。那我觉得很高兴的是能让大家都知道阿美族的歌谣有这么多，泰巴朗的歌谣有这么多，这么的传统。饮食吧，就是林祭司所创的饮食，因为在很多很多不同样的场所，有些人有些团体也会唱泰巴朗之歌，可是他们所唱的是台东版的，就是陈建年所唱的。那就是说这个古调歌谣饮食必须要留在我们部落，那我们自己部落的小孩子也要学习到自己对最传统的歌谣，对，要学到自己原本的发音，因为阿美族台东跟花莲的发音都不同嘛，那我们台湾的歌谣到台东可能有些会变化了，那有些小朋友台湾的小朋友就是会听那个台东所唱的，那带到部落，那部落的长者通常会说这不是我们部落的歌谣，他们会觉得很失望，为什么是学习到别人部落的，而不是唱我们自己传统的歌谣？台湾各原住民族群的部落传统生活样态早已淹没在时间洪流中逐渐消逝。泰巴朗部落除了一粒性祭歌，更积极填调收录部落的传统生活歌谣，他们要把祖先的歌继续传唱下去。记者石玉兰、光复成龙报道。